吃了，下一个吃。等等，我儿子还没吃呢，你吃什么吃？去叫我儿子洗脚吃饭。哦，老公吃饭了。来了。嗯，哎妈，你怎么坐我位置啊？走开走开，一把年纪就别上桌了。哎呦，今天吃夹馍呀，还有煎蛋，还有我最爱的炒豆皮。是啊。哎，你干嘛？我还不够吃呢。真的是，都给我。儿子太霸道了。那我吃个馍馍吧。妈，那这样吧，你够吃的都给你。都给我。妈，妈什么妈，你永远是个外人。儿子，那你慢慢吃，妈再去给你端好吃的。还有好吃的啊？看到没，妈她是我亲生的，我就生了她这么一个，好吃的都给我，一口都别想吃到。还有炒豆皮，我煎蛋，我妈蒸的玉米呢都是我的。妈真香啊，真香，夹着配菜一起吃也太美了，老婆就看着我吃吧。真香，来儿子。龙虾头，龙虾尾，这不会是阳澄湖的大龙虾吧？放开，哎，给我。那这样吧，你把这个馒头就给思思吃。哎，便宜他了。我吃大龙虾。我知道我抢不过老公，谁让妈都向着他啊？你真的给我吃吗？我给你，今天我再后悔，我就说，你赶紧吃吧。行。主儿子看为娘这么执拗，今天让你长个记性。妈，你也吃一个。看个儿媳多孝顺，嫁到我们家真是让她受委屈了。吃吃吃，就知道吃，跟你那不争气的爹一个德行。今天这豆皮和馍也太大了，自从老公天天抢我的饭之后，好久都没吃得这么满足了。妈，这个炒豆皮好香啊。要不是我让给你吃，你哪能吃到这么美味的东西？有馍吃总比饿肚子好，今天可算是吃满足了。我也来尝尝豆皮。哎妈，咸香可口，真好吃。吃快点。哦。一会儿龙虾凉了。我都等不及想吃大龙虾了，这娘们儿吃个饭磨磨唧唧的，算了，听妈的，还是先等你吃好吧，等会可别惦记我的龙虾了。豆皮跟饭。龙虾香。儿媳妇你别理他，他现在是猪嘴里吐不出象牙，等哈就等着哭鼻子吧。今天可真是吃得爽歪歪。儿媳妇炒的这豆皮比外面饭店卖的还要好吃。这年轻人，我操！我儿子可真是娶了个会过日子的好老婆，他还身在福中不知福。妈真香啊！太香了！给老婆捡去了大苹果，早知道就不给你吃了。真香！再香也没有我的大龙虾香。妈，这豆皮味道怎么样？还可以吧？嗯，吃起来真好吃，口感筋道，香辣入味，这一定很贵吧？不贵的，妈，咱们吃的就是这个香椿大豆皮，它这个是纯手工制作的，里面配料也很干净，只有大豆粉、水还有食用盐，家里有老人小孩都可以放心的去吃，而且这个做法也非常简单，直接用温水泡5分钟，凉水呢就泡10分钟，泡开之后直接凉拌炒菜或者是涮火锅都特别的香。像我们过年过节的时候，大鱼大肉吃多了，来点这个炒豆皮，是不是特别香？吃的可舒服了。而且现在厂家为了冲销量，这么大一袋，足足三斤重，才10几块钱呢，好划算啊！十几块钱？嗯，你多买点，我们俩吃。嗯，买好多呢。赶紧吃。行。这么能吃，我那点工资都给你造完了，总该给我留点吧。妈，那我吃了大龙虾了。哎呀，等等，嗯，等什么等？等它没了，我饿得不行了，不等了。哎呀，大龙虾，白菜，等你，虾壳，
花生炖出来啊，能不能吃个？留了留了留了，肉呢？肉呢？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。去，我儿子还没吃呢，叫儿子洗脚吃饭。会感到莫名的难过，想到这一生到底是图什么，总是反复崩溃，然后再愈合，最后一个什么？怎么坐我位置？让开让开！啊？哎，我的碗怎么在你这边啊？拿过来，拿过来。叮叮，哎呦妈，这什么呀？怎么看着像鸡腿啊？这都是你爱吃的。不是我爱吃的，不会是大烧鸡吧？有大烧鸡谁爱吃的白米饭呀？都给你都给你。我也想吃大烧鸡。你吃什么吃啊？外人有什么资格吃啊？便宜你了，我吃大烧鸡。等等，等他吃完了你再吃，免得他一会儿也想吃。有道理啊，这个外人。行，妈，那我们先吃根香蕉。那鸡蛋你还吃不吃啊？鸡蛋也给你，你吃吧吃吧。都给你都给你。我都有大烧鸡了，才不稀罕几个笨鸡蛋。以前咋没发现老婆嘴那么大？算了，我先吃个香蕉解解馋，老婆吃饱了我再吃，美味的烧鸡等着我呢。这香蕉又甜又脆，还真好吃啊，吃着口感丝滑香甜，明年我再多种点香蕉。哪里儿媳妇，你就踏踏实实吃，今天婆婆教教你怎么指老公。虽然在这个家老公对我不好，但我这个婆婆比亲妈对我还好。老公、啊、这豆皮可香可香的，你要不要尝尝？不要。我才不吃呢，你又想骗我让我吃饱一会儿吃完大烧鸡是吧？我又不是傻子。都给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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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给我吧。我才不上你的当呢。你不吃别后悔啊。哎，赶紧吃。行。我要是后悔我就是猪。我明明是担心你饿肚子，你还怕我惦记你大烧鸡，真是好心当做驴肝肺。那么美味的饭菜你不吃正好，好久没吃那么过瘾了。妈真香啊。真是多亏有婆婆在。嗯，真好。这豆皮有这么好吃吗？吃的这么香啊。嗯，很香的。给我都看饿了。哥哥姐姐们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吃啊就是这个东北大豆皮，它这俩是纯手工制作的，而且这个配料也很干净，里面啊只有水、食用盐还有大豆粉呢、啊、家里有老人小孩都可以去放心的吃，而且这个做法呢也相当简单，用温水就泡5分钟，凉水呢就泡10分钟，泡开之后直接凉拌炒菜或者是涮火锅都特别香，像我们过年过节的时候大鱼大肉吃多了，来点这个炒豆皮啊，特别的香，特别解腻，可开胃了。而且还有活动呢，现在厂家为了冲销量，这么大一袋足足3斤重呢，才10多块钱，喜欢的哥哥姐姐们可以去拍回去尝尝哟。这么便宜啊。嗯，这么一袋不得吃上10天半个月啊。嗯，可香了，都多买点啊。嗯嗯，赶紧吃。嗯，真香。今天让儿子尝尝饿肚子的滋味。是吃饱了。嗯，吃饱了吗？我吃我的大烧鸡了。大烧鸡来了。啊，妈。妈，你是我亲生的吗？去儿媳妇，让你受委屈了，以后有妈在，好吃的妈都给你留着吃。妈，你真